Jesus said, I am the bread of life. He who comes to me will never go hungry, and he who believes in me will never be thirsty. Our Daily Bread. This program is sponsored by Our Daily Bread Ministries. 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灵命日粮。本节目是由真理文化传播基金会与佳音电台联合制作，李芳主持。Welcome to today's encouragement from Our Daily Bread. My name is Xochitl Dixon. I'm sharing a personal testimony in today's reading, Wherever We Worship. Intense pain and a debilitating headache prevented me from attending services with my local church family. Again. Grieving the loss of community worship, I watched an online sermon. At first, complaints soured my experience. The poor sound quality and video quality distracted me. But then, a voice on the video warbled a familiar hymn. Tears flowed as I sang these words. Be thou my vision, O Lord of my heart. Not be all else to me, save that thou art. Thou my best thought, by day or by night, waking or sleeping. Thy presence, my light. Focusing on the gift of God's constant presence, I worshiped Him while sitting in my living room. While Scripture affirms the vital, essential nature of corporate worship, God's not bound within the walls of a church building. During Jesus' chat with a Samaritan woman at the well in John chapter 4, He defied all expectations of the Messiah. Instead of condemnation, Jesus spoke truth and loved her as she stood next to that well. He revealed His intimate and sovereign knowledge of His children. Proclaiming His deity, Jesus declared that the Holy Spirit evoked true worship from the hearts of God's people, not from a specific physical location. When we focus on who God is, what He's done, and all He's promised, we can rejoice in His constant presence as we worship Him with other believers in our living rooms and everywhere. Today's Our Daily Bread devotional scripture reading is from John chapter 4, verses 7 to 24. When a Samaritan woman came to draw water, Jesus said to her, Will you give me a drink? His disciples had gone into the town to buy food. The Samaritan woman said to him, You are a Jew, and I am a Samaritan woman. How can you ask me for a drink? For Jews do not associate with Samaritans. Jesus answered her, If you knew the gift of God and who it is that asks you for a drink, you would have asked him, and he would have given you living water. Sir, the woman said, you have nothing to draw with, and the well is deep. Where can you get this living water? Are you greater than our father Jacob, who gave us the well and drank from it himself, as did also his sons and his livestock? Jesus answered, everyone who drinks this water will be thirsty again. But whoever drinks the water I give them will never thirst. Indeed, the water I give them will become in them a spring of water welling up to eternal life. The woman said to him, Sir, give me this water so that I won't get thirsty and have to keep coming here to draw water. He told her, Go call your husband and come back. I have no husband, she replied. Jesus said to her, You are right when you say you have no husband. The fact is, you have had five husbands, and the man you now have
is not your husband. What you have just said is quite true. Sir, the woman said, I can see that you are a prophet. Our ancestors worshipped on this mountain, but you Jews claim that the place where we must worship is in Jerusalem. Woman, Jesus replied, believe me, a time is coming when you will worship the Father neither on this mountain nor in Jerusalem. You Samaritans worship what you do not know. We worship what we do know, for salvation is from the Jews. Yet a time is coming and has now come when the true worshipers will worship the Father in the Spirit and in truth, for they are the kind of worshipers the Father seeks. God is Spirit, and His worshipers must worship in the Spirit and in truth. Let's pray. Amazing God, thank you for the gift of community and corporate worship. Please prepare our hearts to overflow with gratitude as we worship you wherever we go, whatever the circumstances, and whenever we have an opportunity to rejoice in who you are, what you've done, and all you promise to do. In Jesus' name we pray. Amen.听众朋友，主内平安，我是李芳。在今天的灵命日粮，我们要借着新约的约翰福音第四章的7-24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无论何处，无论何处。剧烈的疼痛和头痛让我又无法参加主日聚会，不能和大家一起敬拜上帝，让我有点难过。但我还是会参加线上崇拜。刚开始我一直抱怨，导致我无法好好敬拜，收音画质不住都让我分心。直到我听到有人柔和地唱出我很熟悉的诗歌，我边流泪边唱道，恳求心中王成为我意向，万事无所慕，唯主是希望。愿你居首位，日夜祷思想，工作或睡觉，慈容做我光。当我专注于上帝的同在时，我就能坐在客厅里敬拜上帝。圣经虽然肯定群体敬拜的重要性，但上帝的同在不只是局限在教堂的四面墙内。当主耶稣在井旁与撒玛利亚妇人交谈的时候，他打破了人们对弥赛亚既定的印象。主耶稣并没有谴责这位井边的妇人，而是对他讲述真理并关心他。他确实完全了解他的境况。耶稣表明自己的身份，并宣告圣灵会促使上帝的子民从内心发出真实的敬拜，并不限于某个特定的地点。当我们专注于上帝的特质、作为和应许，就能因上帝持续的同在而喜乐。无论是在客厅或在任何地方，都可以与其他信徒一同敬拜他。您喜欢在何处敬拜上帝呢？当您敬拜上帝时，您如何享受他的同在并经历喜乐呢？我们要来到奇妙的上帝面前。当我们因为神的特质、作为和应许而满心喜乐的时候，我们要求主帮助我们
懂得能够全心的敬拜他。接下来我们一块来攻读今天的经文，在新约的约翰福音第四章的7-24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无论何处，圣经说有一个撒玛利亚的妇人来打水，耶稣对他说，请你给我水喝。那时门徒进城买食物去了，撒玛利亚的妇人对他说，你既是犹太人，怎么向我一个撒玛利亚妇人要水呢？原来犹太人和撒玛利亚人没有来往。耶稣回答说，你若知道神的恩赐和对你说给我水喝的是谁，你必早求他，他也必早给了你活水。妇人说，先生，没有打水的器具，井又深，你从哪里得活水呢？我们的祖宗雅各将这井留给我们，他自己和儿子并牲畜也都喝这井里的水，难道你比他还大吗？耶稣回答说，凡喝这水的还要再渴，人若喝我所赐的水就永远不渴，我所赐的水要在他里头成为泉源，直涌到永生。妇人说，先生，请把这水赐给我，叫我不渴，也不用来这么远打水。耶稣说，你去叫你丈夫也到这里来。妇人说，我没有丈夫。耶稣说，你说没有丈夫是不错的，你已经有了5个丈夫，你现在有的并不是你的丈夫，你这话是真的。妇人说，先生，我看出你是先知，我们的祖宗在这山上礼拜，你们倒说应当礼拜的地方是在耶路撒冷。耶稣说，妇人，你当信我，时候将到，你们拜父也不在这山上，也不在耶路撒冷。你们所拜的你们不知道，我们所拜的我们知道，因为救恩是从犹太人出来的，时候将到，如今就是了，那真正拜父的要用心灵和诚实拜他，因为父要这样的人拜他。神是个灵，所以拜他的必须用心灵和诚实拜他。我们的圣经就攻读到这里。约翰福音第四章一开始就说到了一个我们非常熟悉的故事，就是主耶稣来到了撒玛利亚，和一位撒玛利亚的妇人谈永远的生命，永远生命的定义，谈敬拜的中心。这一点对我们来说十分的不解，但是在属灵的次序上，在属灵的历史上，在属灵的恩典上，这个撒玛利亚的妇人所代表的和他的经历都是说出了神的荣耀，神的心意。在约翰福音这一卷书里，它的特点是时间在这里好像不是很重要，因为使徒约翰在这里所记载的是一个属灵的历史，是一个永世的历史。
它好像已经跳跃了时间和事情的历史，我们对于这一点的认识就非常重要，因为很有价值，也可以帮助我们能够更多的认识到在约翰福音里这宝贵的属灵次序。我们看约翰福音在第二章里讲到了加利利的迦拿，主耶稣将水变为最好的酒。第三章就讲到了在耶路撒冷的尼哥底母，他来到主的前面，他想要知道的其实就是如何重生，如何得永生。主耶稣告诉他说，你若不是从水和圣灵生的，就不能进神的国。我们知道尼哥底母是犹太人的官，他的官位很高，他是犹太公会的成员之一，在当时的犹太社会里他有着尊贵的地位。他来到主的前面，他肯定我们的主耶稣是由神那里来的，但是这一点尼哥底母完全不能够明白这是怎么一回事。因为尼哥底母他在天然的生命里，无论在宗教方面，在道德方面，在知识方面，他都是非常的丰富，但是他来到主的前面，他像什么呢？主耶稣看他就像是在迦拿的婚宴上已经用尽了的酒。严格说来，他在旧造的水平上，在宗教方面，在道德方面，在知识方面，都是一个有标准的人，但是他来到主耶稣的前面，他是为着领教而来，他要受教，他知道自己的不足，他想要来到主的前面得到更多的、更高的、更丰富的东西。主耶稣一看他，当然知道他所要的是什么，可是主说，在你的水平上我没有办法教导你什么，你必须从上面生，与基督联合。这个联合是属天的联合，不是好朋友在一起，这个是生命的联合。所以到了第四章，我们就看见我们的主对撒玛利亚的妇人说到那永远不会渴的活水，说到那永远的生命，永远生命的意义，更谈到了敬拜的中心。每次读到约翰福音第四章，我就会想，尼哥底母会跟这个女人谈敬拜的中心吗？一定不会，他也不会跟一个撒玛利亚的妇人说话，因为在那个时代，正统的犹太男人是不会在外面随便跟女人说话的，何况是撒玛利亚的女人。但是救主就不一样，我们的主特别绕道来到这里，在叙加的井旁坐在那里，又累又渴，看起来十分的狼狈，他却开口向这个女子要水喝。这个要水喝的举动是个相当亲切的举动。其实主耶稣岂会不知道他是谁，他的生活情况如何，他现在都干些什么事儿，主都清楚。可是这个女人所代表的光景就是所有人的光景，那么她代表什么呢？她代表的是一个永远缺乏的感觉。这个妇人不管她怎么做，不管她得到了什么，她总是继续不断的有个不变的缺乏。可能她自己也不明白自己的心事，可能她也说不出自己心里比较深的感觉，但无疑的是，在她的里面有一种欲望，这个欲望一直让她有缺乏的感觉。这也就是我们的主后来提到了满足的问题。当主说出水的满足、生命的满足，这个妇人立刻懂了，她说，是的，先生，这就是我的缺乏，我每天不断地来这里打水，就是为了解决那个缺水的问题，那个不能够满足的问题。现在你能告诉我怎么样才能够得到永远不再缺乏的活水吗？他的需要和我们不也是一样吗？相信撒玛利亚的妇人在各方面都很努力，和我们一样，我们也曾经是自己努力，自己活动，为的是要使我们能够觉得我们应当占有的那个东西，因为那个东西会终止我们缺乏的感觉，能够补满我们人生长久的缺陷。除了填饱肚子之外，
谁不再追求生命的意义？谁不再追求生命中的那个缺陷呢？谁不是努力再努力，但最后都是失望，都是挫败。虽然事业可以成功，银行里的存款可以惊人，但是从属灵的观点来看，谁能够靠自己的努力补满人生长久的缺陷呢？这种缺陷就是因为没有永远生命的明证。那我们先来认识什么是永远生命的意义。简单来说，永远的生命乃是说到我们里面有一个需要，这个需要只是属乎神的，我们需要神自己来做我们的生命，借着这个生命我们可以服侍主，在这个生命上我们可以与神有交通。也可以说，得到永远的生命是一个基础，与神有关的一切的根基。就像尼哥底母的问题是关于敬神的国，从他与主的对话里，我们知道神的国它不仅仅是一个范围，它更是一种情形，只有属于神的人才能够进入到神的国里。因此在神国里的每一件事都是与神有关的，都是属于神的。至于其他的东西，那些属世界的东西，像人所重视的名望、声誉、金钱、事业，若是没有基督在其中，这个都叫做别的东西，这些东西不能够存在神的国度里。相反的，我们今天要重视的是每一件都要与神有关的东西，因为神的神圣生命就是永生。那这永远的生命住在我们里面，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圣灵的内住，圣灵会帮助我们所做的一切活动，还有我们的立场都是与天国与基督有关的。说到这里，我们就可以回想一下，在我们每天的生活里，我们所做的决定、我们的思想甚至我们的活动，是不是都有基督在其中，与基督有联合呢？我们常常听到有人说与主联合，但是这一句话乃是因为我们接受了主的生命，听命于他了，这就是永远的生命在我们的里面。永远的生命进驻在我们的里面，我们真的接受了这个永远的生命，这生命就能够终止我们一切的缺乏。所以只有永远的生命才能够终止那永远缺乏的感觉。当我们的缺乏被解决了，我们就会像这撒玛利亚的妇人一样，立刻觉得自己的人生有了意义，有了目的，他整个的态度和行动就立刻说明了这永远的生命所产生的方向。他立刻出去就去告诉别人，你们来看这人是不是就是基督呢？所以撒玛利亚妇人的生命表现正在告诉我们一个永远真实的生命故事，他告诉我们永远生命的本质为他带来了满足，自然也带来了永恒的感觉。简单来说，就是他有了神的性质。当他接受这个永远的生命，他才真正的明白什么叫做永远。当他进到城里去叫别人来看主耶稣的时候，他自己已经进到了永远的生命里了。就像我们也是一样，当我们认识主，我们接受耶稣，我们接受主耶稣为我们的生命的救主，那个永远的生命也进到了我们的里面。我们会喜乐，我们会有把握，我们会有盼望，我们不再缺乏。虽然我们还会经历许多的问题，也会经历许多的挫折，可是我们永远有盼望。这些个经历并不是要消灭我们，这些个经历乃是要带领我们更加的成熟，因为永远的生命带给我们一切问题的答案了。这个感觉我们能向别人说得清楚吗？这种满足真是说不清楚，可是我们心里深深的体会，因而我们也愿意，非常愿意把这个好消息去告诉别人。因为我们的神他要得到人的敬拜，神所要的是心灵与诚实的敬拜，这绝对不是人在外面的行动上
所做的表演，因为真正的敬拜是从生命里面发出来的，把灵里面的感动发表出来。但是这些个感动一定是与真理相配合的，神的话就是真理，主耶稣就是真理，与真理相配合就是和神的心意相连结了。神要我们用心灵诚实，是按着真理去敬拜他。听众朋友，让我们同心的来到我们的父神面前。我们在天上的阿爸天父，疼爱我们的救主，主要感谢你差遣真理的圣灵住在我们的里面，感谢圣灵使我们成为一个被圣灵管理的属灵人，也感谢主赐给我们信心，能够接受你为我们所预备的恩典。这恩典让我们可以永远地居住在基督的里面，感谢你赐给我们永恒的生命，感谢奉恩主耶稣基督得胜的美名，阿们。今天我们的节目时间已经到了，愿爱我们的主在今天，因为我们渴慕圣灵的内住，更渴慕来遵从圣灵的引导，主必带领我们成为合他心意的属灵的人，也必赐福于您全家平安，身体健康。我们明天空中再会了。Oh.
promised for you and for me. Though we have sinned, He has mercy and pardon. Pardon for you and for sinner, come.